Boon Channel 是一个讲关于 YouTube 赚钱以及网络赚钱的频道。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记得一定要订阅这个频道，并且点开旁边的小铃铛，这样 YouTube 才会通知你，你就不会错过任何一个帮助你赚钱的机会。为大家送上 YouTuber 必备的绿屏素材，这些绿屏素材都是自带音效的。我会教大家用剪映的方法来使用这些绿屏素材。我已经先用录屏的方法录下了绿屏素材，现在我要先拆剪好这些绿屏素材，然后打开剪映，先打开一个黑幕，然后点击画中画，选择刚刚拆剪的绿屏素材，然后用色度抠图来选择绿色的部分，调整适当的强度，直到绿色消失就完成具备了。如果大家喜欢这种自带音效的绿屏素材，可以在下面留言。如果有很多人留言的话，我会为大家准备更多这样的绿屏素材。谢谢大家的支持。my god! Oh my god! No! No!哇哦，不错呀！哇哦，不错呀！Game over.
Game over.